如果硕士期间出现学业的问题障碍，那还能完成学业吗？今天我想讲讲这个问题，因为现在是期末考试了嘛，可能会有一些同学遇到挫折。首先啊，美硕不好读，大家可能就看到美硕的这些名校了，但是呢，很多人不知道读硕士期间你的成绩呢是必须达到 3.0 以上的，就是说呢有 ABCD 对吧，那么 B 就是良好，你的成绩必须在良好以上。可能大家知道在本科的时候你只要达到 2.0 就是达到 C 就可以，但是硕士必须要达到 B， 这个对于一些名校要求高的学校，像 CMU 啊、华大西雅图啊，其实呢要求还是比较高的。而且如果你成绩不到 3.0， 那可能要被学校警告，甚至要劝退或者开除。那学生如果受到学术的这些警告，那么第一点就是一定要高度的重视，一定要来行动，而不要当鸵鸟，或者说哎呀我就这么期待着明年就一定会变好，这个还是要积极的行动。学业不是跟不上，这都是可以理解，但是你要有一个具体的分析和行动计划。我这举一个例子，我们有一个学生，他在一个排名很高的美国的学校读硕士，他呢是中国的本科到美国读硕士。他来了以后呢，因为对于美国的这种学术体系啊、教学体系他比较生疏，而且选课也没选好，所以没跟上一开始。那么第一个学期就得了一个低 GPA 的通知，他成绩不到 3.0， 那第二个学期呢他成绩又不到 3.0， 所以就收到了学校的劝退通知。那在这个时候他就找到了后人，那我们的老师呢根据他的情况给他来向学校申诉，又争取到了一个学期留校的机会。那同时在这个时候我们就根据他的情况来找到他的弱点，也安排他的补课呀，还有这种学术的跟踪啊。那么好消息就是他在下一个学期呢他的成绩都逐步的提高上去，而且这位同学也顺利毕业，现在也顺利找到了美国的实习，现在马上就在上岸的路上了，所以呢我们也非常的高兴。好，最后总结一下，在美国读硕士啊，这个学业一定要重视，你要达到 3.0， 如果要是遇到警告啊、开除啊、劝退啊、听证会啊这样的情况，一定不要慌，来找后人，我们会在美国坚定的支持你能够拿到学位。今天的这个内容讲到这儿，如果你觉得今天讲的还不错，也能帮助到你的同学朋友、室友、家人，可以分享给他们，可能你的一次分享就能改变他们的留学道路，甚至人生轨迹。我是常老师，我们下次再见。